掉了。太高，你要往那边丢。你不要丢太高，他们会吃掉。好，你没丢。有没有？拍到了哈！哦，好怕他撞到我。他要把你相机拿走，你拿好啊。会的。你的。好大只啊！好多。来，我们在韩国，我们现在要去，然后不，我们在仁川，我们要去仁川机场，要去仁川机场了。我们是蔡明生，叶尾岛，要搭船去。你伸出来的，伸出去的。来，蚂蚁就这样，蚂蚁就这样，蚂蚁就这样。你就这样，不要动，让它自己吃。哦，快冲着我的手啦！啊！对了，哎呦！刚刚给你特写一下。你要放在一头啦。快点，哎。没有人要吃。太近了，他不要。你要伸出去，看那